今天咱们来体验一下这款名为《冒险之环》的 VR 新游。你可以简单的把它当做 VR 版的健身环大冒险，或者是虚拟现实版的快乐向前冲。所以它是一款兼具健身效果的障碍竞速冒险游戏。游戏是采用虚幻引擎开发，早期测试版曾于去年6月登陆 Steam VR， 今年5月底正式版终于是上架了 Pico Quest 和 PC VR 商店。这次我游玩的一体机版设备是 Pico 4，因此游戏在 Pico 这边是有官方中文语言的。同时，我也会在 B 站的视频评论区抽出3位粉丝朋友，送出此款游戏的 Pico 激活码。冒险之环的主要玩法就是 VR 玩家们要在开阔的高地、洞穴、悬崖边和城堡等不同的环境地形去挑战具有各异机关的障碍赛道。在过往类似题材的 VR 游戏里，比如像攀岩 VR 系列，就直接让用户在菜单选择不同的场景地图就直接进入了。但是冒险之环为了让玩家有更明确的动机和目的性，开发者还特意做了一点故事背景来做游玩的动力驱动。游戏的故事前置内容讲述的是年迈的亿万富翁正在寻找一位有能力的继承人，这些跑道是继承人要克服的一系列困难。重重的障碍包括但不限于雷射的激光矩阵、高位落差的沟壑、防不胜防的炮台。每位 VR 玩家要抓住每个机关的时机，精准的躲避，在不断的奔跑和攀爬中抵达最后的终点。开发者承诺，目前给到的9张地图，对于绝大部分初次玩耍的朋友来说，能有5个小时的游戏时长。更多的地图会在游戏发布后逐渐更新加入。但根据我的实际体验来说，这个时长看每个人的实际的游玩熟练度，因为有些机关真的是一死百死，如果你没有看透这个障碍来回滚动的一个规律和时机，只会不断的倒在同样的障碍前，一直原地踏步。所以游戏的难度除了看关卡设计本身，更看重玩家自己的操作硬实力。游戏的控制方式完全由摆臂进行移动，这种方式比起用摇杆会稍微减轻点 VR 新手的眩晕感。不过大家要注意，摆臂移动会存在惯性，有时候你感觉自己动的幅度刚刚好，但是可能因为惯性被游戏判定识别手柄依然在前后动，很有可能刚刚好就变成过了头，撞上了这个激光线。另外就是长时间的摆臂会带来一定的疲惫，不过对于绝大部分人来说，摆臂的强度还是能够接受的。倒是长时间的往高处攀爬和在绳索上倒挂移动，是真的会让你感觉到肩膀、胳膊酸痛的。所以这游戏在健身锻炼身体上确实会有一点效果。冒险之环这款游戏总结来说，就是你的耐力、判断力、反应力以及一定的分析机关的逻辑解密能力都会受到考验。偶尔你还需要用弓箭射落一些无人机，或者使用盾牌躲避炮台。当然，更多的还是躲避机关、攀爬墙壁和利用绳索越过沟壑。如果你是有一定的恐高，那显然这游戏就不适合你。而对于那些能够吃得消的 VR 玩家来说，他们可以通过反复的闯关提高自己的熟练度，一次次刷新自己的最快通关成绩。就像奥运会一样，每位玩家的挑战最短6时会出现在在线排行榜上。但是冒险之环虽说有一个不错的 VR 游戏概念和题材定位，但这款游戏的 VR 一体机版还有着非常明显的短板。首先第一点就是 VR 一体机版的图形表现过于粗糙，完全没有虚幻引擎该有的质感，所有的模型、贴图和材质都是低质量的。画质上的不尽人意，大大破坏了玩游戏时的沉浸感。而且原本这游戏还有动态的时间和天气系统的设定，但在 VR 一体机版里几乎都体现不出来。其次就是冒险之环在攀爬跳跃的过程中没有给到应有的动态反馈，症结就在于游戏玩法并不真正的依赖物理效果。你会发现，当你进行各种抓握时，会感觉自己在跟空气做互动，手掌和突出的墙沿、绳索等物体都做不到视觉上的粘合，几乎时时刻刻都在穿模，甚至于连手柄的震动反馈都是十分轻微的。综合以上的缺点，你会发现游戏场景看上去很大，但是比较空洞，导致本身还具有一定挑战性的机关和障碍，在你几次失败之后，很容易就失去了继续冲下去的兴致。虽然开发者有试着加入射箭、盾牌等其他元素，但在游戏性上依然乏善可陈。更何况无论是操作还是画质等层面，依然有很多细节没有打磨好。所以如果你本身对这种游戏题材不感冒的话，就不太适合你了。当然，如果你还是想体验一下这款 VR 新游的话，别忘了参与我的视频评论区游戏 Key 抽奖活动，白嫖嘛，总是值得的。OK， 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是不等待 VR 成熟，而是陪着 VR 成熟，Loading VR 走圈。如果你也是对 VR 相关感兴趣，欢迎加入我们玩家交流社群和频道。最后别忘了给我点赞、投币、转发3连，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